锵锵三人行，今天咱们请来一位对我们节目来说是第一回的新嘉宾啊，但是实际呢是这个很有成就的学者了，咱们北大考古系的齐东方教授啊。我可知道北大考古系听说是考古界的这个黄埔军校，就说是这个社科院那个考古所，还有这个各省的很多博物馆的考古队都是北大考古系输送了很多人才，所以呢找您来就要聊聊曹操了。所以马先生啊，马爷最近我可看见您了啊。这个咱们今天啊，这个两位，一位是这个收藏家啊，一位是考古学者，咱们可以从这个曹操的坟里头聊到坟外头去。不过啊，之前我先跟你们两位说一事儿哈，最新的这个新闻啊，你说这个供奉盛世啊，这个曹操是出土了，我看刘备也待不住了。你知道四川眉山市彭山县有个木马莲花村，全村村民给这个四川文物局国家文物局写信说我们这儿有一黄墓是刘备的，要发掘。然后县里边的文管所啊已经向全社会发出征集令，就说所有家里的证据都拿出来跟那个村民们说，连个米缸都有可能是国家一级文物啊。其实这是曹操墓闹起来的。我已经接到电话，就是那个四川的那个媒体打电话问嘛，说你认为哪个是真的？我说这事我根本无从认为，就没有证据嘛。你说这事啊，其实我也看到了。你知道我是有什么感觉吗？就是曹操墓的发现哈，以后呢，现在我觉得是一个喜剧，最后呢变成个悲剧，现在又要变成一个闹剧了。真是现在中国的很多事啊。到最后就真是都变成人间喜剧，对啊，而且呢，就我觉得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此前做的节目里，都是大家就怀疑啊。可是呢，我也看着您的这个态度，您的意思好像说，在这个考古学界的内部，实际上就是说啊，很多专业知识没时间跟你们解释的清楚。但是呢，这个事儿我们有共识，它就是曹操墓。当然这么说，可能是你要想让大家呀、心服口服啊，这很难。因为确实没有那么多时间去把考古专业的那些东西做一次普及，特别像我们谈话节目也是，对，你怎么可能呢？对，但是我觉得是这样，你要让公众这个服气啊，首先一点是程序化，你不能出错误。公众实际上不懂专业，你不能让考古专业的人，像齐东方教授这样的人去跟每个公众去普及考古知识，这个太难了。你考进北大考古系的人都是人尖子，对不对？这是不可能的。但是你在整个这个事情的公布过程中，你应该做的尽量减少瑕疵。我们说的是尽量减少瑕疵，为什么呢？是因为曹操这个事件，曹操墓这个事件呢，是这个中国人文化史上起码近30年来的大事儿之一，对不对？你像奥运会，这属于国际的文化大事，它是有国际影响的。但曹操这个基本上是对中国人而言，我老说他的这个人，对，因为大伙感兴趣，对，都知道这个人，对，他的知名度仅次于秦始皇，所以他会带来巨大的价值。这个价值大家都能感受，不管你承认不承认，他给你带来的经济价值，每个人都知道，这后面有利益，都会算账，4个多亿的账算出来，那不知道谁算的，那账都是瞎算。我觉得要价值远比这个要大得多，但问题是你在公布当中，你是不是做的非常让人家看着很舒服，没有瑕疵可让人家挑。你比如我为什么带这么多东西来哈、就是我所获得的信息全部是公众信息，就是看得见的，可以查得着的。我至于被人家曲解，这个媒体很容易曲解，对吧？曲解的意思，那可能对这个考古队有些这个考古工作有点伤害，他觉得我说话重了，对。反正是疯传说您怀疑说那几个魏武王的那个牌儿，可能是在黑市上文物贩子那儿弄来的。不是，那怎么就放在墓里去了？对，不是，是这样，就是他在第一次发布会的时候呢，他六道证据中的这个最重要的证据呢，那个报纸上写的是从这个盗墓分子中手中缴获的。我说这个缴获的，您是搞考古的，如果不是你亲手这么挖出来的，你肯定有问题，对不对？这个东西你作为旁证是可以的，如果你作为铁证，那么它就是证据力不够。按照证据的这个原则上，我是一个跟老百姓一样，我就是一老百姓。其实啊，我觉得这个事儿是这样，他有的时候，你比如像这个哈，后来不是已经人家做了一种解释吗？一共是8块，其中有1块。是从盗墓这个人手里头缴获回来。那么实际上他的这个整个这个论证过程当中啊，他主要是根据的还是那几块，但是他没有这么交代。对啊，我就说其实像这种误解啊，解释过以后吧，就可以了。
但是大家还是不信哈，还是不信，所以他就引发了另外一些问题了。你说这另外问题是挺可怕的，就是说啊，等于说公信力没有。现在民众开始，你看，我觉得这么怀疑啊，是很让人可怕的。对对对，就说如果说我怀疑你这个考古队员，你们协同作假，能把这石盆从哪儿弄来，然后埋在这墓里，再自个儿挖出来，我觉得那这个社会还能信什么呢？对，不是他这个，我刚才不是说嘛，你程序上一定要准备充分，比如有人质疑的时候，你马上说一二三四。那我们看到的报纸上，就是我们看到新闻媒体不是这样报道的，比如。我被人家误认为质疑这件事儿的时候，我还得这么说，我被人家已经被人家误认为啊，在我看来吧，就整个这件事件哈、啊，用现在这个新词儿、啊、哈，就是背真假了，背上瘾、啊，对对对，所以我们都在背啊，背曹操，但是我们今天也被请来了，没错，但是他在这个解释当中呢，有一个什么吗？他就开始说，你比如马上。那个就是考古队的上金山就说出来就说，哎，这个上金山先生岁数也很大了啊，就是我对他也是很尊重。他说这是我亲手挖出来的，好，这没有问题了吧？隔了两天报纸又窜出一农妇来，也是咱们的报纸，这报纸都在这儿，你可以看。农妇那说是我挖出来的，你这就马上就出问题，你自己还没统一呢。所以我说，为什么你要准备充分，经得起别人去问呢？但是就说为什么这个石牌不是？会有人放在里面的这个可能性不存在吗？完全，我认为是不存在的，因为是这样啊，你想，就是说，你要说一定有可能，那也可以。你比如说我们家里的东西丢了哈，被小偷拿走了，公安局破案了，结果送了就换了一个假的哈，但是你说这种可能性有多大呢？另外，你知道这一个发掘是一年多，你要知道是700多平方米，深15米，如果要是造一个假的话，你想这工程量得有多大？而且发掘的时候是几十个人啊，所以你这个就是说，就是我们从这个角度讲啊，还有一个就是你比如说做那个，比方说那石牌做假的话。他得需要很深的这种历史知识啊，所以我就觉得，如果是有人能作假，他太有才了，而且他有这么有才的话，他就干这种事太屈才了。但是马先生平常收藏文物，咱可看见中国做真的东西质量不过关，做假的东西那只能骗过很多行家呀。但是你知道，看骗不了考古学家，为什么呢？因为考古学它有一个叫地层学。就这种地层学啊，它之所以和那种一般的辨伪不一样是在哪儿呢？为什么我们要相信科学发掘出土的呢？因为它是有地层学在这儿，它是有一套规范的。比方我出在这个地层里头，那你说你怎么，外人是不可能放到这个地层里面的。不是，齐教授是这样啊，就是说他这个墓啊，如果说这个墓没被搅扰过，那就非常容易证明这件事儿。这个墓是多次被搅扰，而且近年多次被搅扰。里头一开始说嘛，什么方便面的皮子、火腿肠的皮子、香烟盒，什么都有，所以他这里头被反复搅扰。不是，其实这个吧不奇怪，因为什么？这我自己发掘的墓里头都有哈、啊，比方说有娃哈哈 AD 钙奶的，然后有黄河牌水这个啤酒，然后还有这个就是这个红塔山香烟哈、啊，你们盗墓的吧？对，那为什么说叫那个叨扰了没关系？因为考古发掘它主要是什么呢？就是扰土和原来的或者不同时代的扰土是不一样，是能够区别，能区别的，对，是能够区别，很容易区别。它有个叫地层学，我以前举个例子，我不知道对不对？宋代层、唐代层、东汉层，如果说他做一个假的东西，他把它埋到这个东汉层里头，大家认为这可以啊。考古学一看就看出来，因为什么呢？你一定得从挖你才能进去吧，这就出现了一个打破关系。所以我不能因为你在东汉城这个深度，我就认为你是这个，所以科学发掘它是这样。我们现在我就想不去探讨它整个挖掘的这个过程，我们不去探讨它这个过程，我只是说你这么重大的一个事儿，你是不是显得过于匆忙向社会公布这个成果？对吧？这是他们需要考虑的。他们今天引发这么大社会的这个质疑，而且一开始质疑的时候，马上态度又不好，就是说我不是来解释你这个质疑，我是先犯火，你们都是外行，不要去什么，这就有问题。你作为内行，你首先要回答公众，就是一般性问题，不是专业性问题。其次，你要回答专业性问题，所有的专家不利于你的证据是不是能够提出来跟你说？这里不是所有的证据的证明是有利的，有的地方是还是对他不利。这我是听一个考古学家讲啊，就是说啊，我要是跟你说清楚一个细节，跟你这个外行的这个公众要解释，那可能啊一集节目的时间30分钟，我也讲不完一个事儿。这他也好像媒体现在也不是很关心这种更进一步的一些事情。
对，其实这个吧，我想是这样哈，就是你比如说哈，哥德巴赫猜想啊，就数学这样一个问题，你说是让一个人把他让公众都给讲的都能够听懂啊，有的时候确实很难，那得讲很长时间。没错，所以啊，这就是说这问题。我记得啊，就是像英国有个大哲学家叫罗素嘛，那他就搞这种用逻辑证明数学什么的，他最讲究这个严谨哈。哎，他说过这么一句话，他是说为什么我们要相信科学家？因为呢，从逻辑上讲吧，对于一个问题，也不是说科学家就一定掌握绝对真理，但是你相信科学家比相信外行啊，这个概率。要大很多嘛，要大很多，这就是我们相信科学家的理由。可是现在呢，咱们公众也看到的许许多多这几年出的事儿，对，让我们觉得这概率啊也有点走偏。对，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最近看见南方都市报有一个常平先生写的这个评论啊，我很注意，他的意思是说啊，说这个考古所的所长王威老先生还是说好像虚怀若谷啊，就讲啊，公众之所以这么怀疑，是我们考古工作者呀没有做好，就我们的很多专业知识啊没有能够好像让大家听懂，没有注意这个宣传普及。但是常平指出啊，他说问题不在这里，问题在于是大家质疑的不是你的专业知识，是现在大家质疑啊这个学术清白。对，比如说我感觉到啊，我在南方周末在很多关于这个挖掘过程的报道里啊，我感觉到一种什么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考古队啊，他是有很焦灼的心情要挖一个曹操墓出来。比如说那个河南文物局那个前局长叫常传俭，对，这他们说一个细节，就是挖之前好像跟祷告似的，说这个魏武帝啊，这个我们要挖了是为了保护好你啊。当然我这个敬畏的态度我是完全认同的啊，但是我觉得要真是学者的话，应该说如果您是魏武帝的墓啊，我们要打扰您了，如果是不是也请您谅解，我们想挖挖看是不是，对吧。而且他这个里边评论里还提出哈，他说我个人愿意相信这就是曹操的墓，对，因为他说我总难相信，不至于说我们考古学者的学术良心堕落到这程度。他说但是他这个问题在于啊，说为什么大家伙这么怀疑呢？为什么？因为呢，很多时候比如说一个独立的学术项目，一个考古项目，我们现在发现呢，你需要跟行政长官去要经费，对，那么这个行政长官的个人意志对你的这个发掘是不是有一定的连带关系？对，这个您怎么理解？其实啊，我觉得这件事情为什么我说它是被真假被商业了呢？其实这个事情啊，你比如说啊，我们都其实都很清楚，它是一个抢救性发掘。什么叫抢救性发掘呢？就这墓已经被盗了，没有办法，我们要去挖去，嗯，是不是？那在这个挖的开始说，仅仅是为了抢救，把它挖了。对。那么这些事是连带以后出的，就这个因果关系是这样。我相信你说的那些，或者是有些媒体说的一些，可能都是对的，但是这个因果关系啊，现在有点乱了。因果关系有点乱了哈。您说您好像一年前您早就知道这个事情，考古学界内部，而且呢恰恰是在去年哈，现在说是去年的事儿了哈。那时候我带的学生就是在安阳实习，而我们实习当然不是和这个事没关系了，那个地方就是一直在怀疑就是曹操墓。其实啊，在挖之前就怀疑是曹操墓了，因为按照考古学这么多年积累的一些东西啊，就怀疑可能是了。但是那个这个证据嘛，不，你只是猜疑。对，因为那个是不行的，因为咱们说句话，其实这个一般说是盖棺定论哈，这考古学应该是开棺定论，其实开棺也不一定能定论了，是吧？盖棺也不一定能定论。嗯。但是没有做嘛，所以呢，他一开始的本身，我想和这个事儿未必有关系，但是一说是曹操墓了，这可就很难说了。就涉及到很多利益的问题，对，是吧？就像你刚才说那个，那你曹操墓不有人算什么4.2亿，4.2亿哈？哎，挺奇怪，为什么没有人去质疑这个问题？这怎么提出来的？咱不说他怎么算的，你为什么要提出这个来？哎呦，我可知道，我这两天听他们那个去那儿采访的记者讲，说当地村民呐、啊，也是一惊一乍呀、啊。一开始欢欣鼓舞，说曹操墓发现了，这个旅游业啊，准备摆摊开店了，对吧？这几天听说都下草去了，为什么呀？说认定这是曹操墓了，说是这个公安开始来问了，谁家里藏东西了？可能家家都顺过，这人吓得，人家怎么这是传说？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所以我们说嘛，哈，就是如果是把一个喜剧变成悲剧，最后再变成一种闹剧的话吧，这个事情我就觉得值得。但是您说您是这个考古队的哈，考古学者，嗯。他
它跟地方的经济利益，它没有利益上的这个瓜葛吗？我这个我可以说哈，就是我不敢说所有的都没有哈，但是考古是这样哈，就是到一个地方进行科学的发掘，发掘完了进行严肃认真的整理，写出报告，完了，提供给大家研究。至于这个其他的事儿和我们没关系了。比方说我哈，这个做考古的，是包括我们的学生，经常有人问：哎呀，你干考古的，说不定哪天你发大财了哈。我们这哭笑不得哈，我们挖了多少东西和我们有什么关系啊？但是呢，你说和别人有没有关系，这可就难说了。你比如说在安阳，如果是挖出个曹操墓来，将来这就是一个旅游的一个热点嘛。对。但是别人的心态是什么样？这可不去，你们不去推测。我觉得齐教授还真是一个学者风范，就是一好人。但是呢，他这个问题出在哪儿呢？你首先地方政府不应该回避它有巨大的经济价值。要是我是安阳政府，我就说了，如果这是曹操墓，我就此获得巨大的经济价值。你首先不要回避，其实说吧，就是哎，对，也没什么。那作为考古呢，首先不能匆忙。如果咱们这么说，如果这不认定是曹操墓，他有这么快就把这个学术成果就公布吗？报告还没完呢吧？考古的报告还没出来呢吧？不是，这个倒是有一种误解啊，就社会上他过于急，肯定是被这个事儿推动的。这个事儿他也不能回避。作为考古专业，就是他之间有没有联系哈？这个我不知道。对，但是呢哈，就是说他一般情况下，你比如新闻发布会啊，你要等报告啊。可以这么说，等三年，等三年，那还想现在二十年、三十年，1800年了，二三十年这个报告没写出来啊，就是，因为它作为一个阶段性的成果呀，就是在公布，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哈，这个里边啊，有没有其他的这个原因在那儿，这我就没有办法去推测。而且，这个齐教授，您可以回忆他当时公布的情况，公布的时候这个条幅并没有写曹操墓，他没有写曹操墓。就是公布的时候，你注意看，这里全部都有照片，这个为证啊。公布的前一开始，疑似曹操墓，这个态度我觉得非常好。但是在后来突然就变成一下就肯定了。那么报纸呢？报纸都是推波助澜的，就新闻媒体啊，都说这。你比如你看这个12月28号就第一次的报纸，那上来的标题都斗着呢，上来就是这就是曹操墓，哎，没别的。然后呢，就变成说这个你看啊，对公众这一论，你敢说他是曹操，就敢说旁边那女的是貂蝉。对，公众肯定是这个态度。那么，你看啊，这是最早的报道，啊，这里就是曹操墓，这是肯定的。这是北京青年报。哎，这是1月28号的，不是12月28号，就是第一次新闻发布会。是曹操墓啊。然后呢，社科院就说安阳曹操墓证据已足够啊，这是第二次的重要的报道，第三次已经变成这个了。曹操墓尚未盖棺定论，那你现在就这个是最说起来这个等级最高，没错，不是你让公众怎么去分辨？对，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啊是媒体的责任。为什么讲？因为你用这个作为标题，用这个作为标题，这是你的理解，并不代表人家本身这种理解啊。因为他就是现在吧，他把这种这个题目多雷人呢，这就是曹操墓，是不是？曹操墓是不是？这就是嘛。你比如说，像这个啊，说是尚未盖棺定论，这一下就觉得哟，考古界是不是又出现了这种的不同意见了，啊，不同声音了？但是因为这我没有看哈，我在网上我看了这些东西哈，其实也不是那样。所以这样的话，你说。这个现在我觉得这个事儿有点乱了，现在这因果关系也乱了。其实最重要的一个就是大家对什么都不信，大家对什么都不信了。对，这个非常可惜。那这个乱，我刚才说啊，我们出什么问题，我做事都这个态度。出什么问题，首先检讨自己，不要检讨社会，就是都社会对我不公平，不是这个事儿。我们考古专业工作者，你以你的清白之身做了这么多年，那么你怎么向社会公布的时候要考虑周全？为什么这么急的出去，对不对？我都觉得啊，那天我在底下私下说，我说这个事儿如果让我来管，我肯定这个延迟半年，做好全部的准备，然后我再向社会说，我不会出现这种问题。这种问题，您如果愿意看，我可以给您看，就是他光这一个铁证的来源有多种，我们相信谁？就是我觉得啊，就连我，比如说我自己看哈，我们这些报道我也在看哈，我看完了之后，我发现这些报道都在走样，走每一个记者写的，好像都不一样。
关注点不一样，是吧？他关注点不一样。那这话是不是新闻发布会上我们考古学家是这么说的？但是有的时候你可以取他的一部分，你要取他的，啊，对，你取他的一部分。嗯，不，你这样的话不就造成了一个什么？就是大家觉得哟，怎么是这样？你看，你既说证据已经足够，又说尚未盖棺定论。实际你要是在他的那篇文章，那个当时这个发布会，你都可以找到这话。但你要那么看的话，那可就变成两个标题就不一样了。哦，是吧？咱们先去一下广告，分析分析去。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为什么您说您没去这曹操墓倒好了？因为啊，我就看，就是我在这个接受这个采访的时候，不有网友提问题吗？其中有一个说：“哎呀，河南人给你多少钱了？你替他忽悠？”说我没去啊，还好的，我要去的话我还说不清楚了。您说这个，我倒是想，就河南文物的这个工作，这个考古工作者啊，我老在也是在报道当中了，我感觉到他们的一种心情。比如说那个常年不懈的那个老局长，他就说河南是中华文明的摇篮，可这篮子里老是什么都没有。那我们进来，对，那我们着急啊，着急。但是这种着急会不会导致学术上有偏差？嗯，你说这种这个着急啊，当然会啊，当然会啊。就是，但是啊，哎，其实啊，就是这个，有的时候大家不太这个了解，就是考古你们就是挖墓的哈。其实考古啊，考古挖墓是只是一部分，另外呢，挖墓也不是挖宝。另外，其实考古的是最反对挖墓的。为什么呢？我给你举个例子，你比如说陕西当年就是要挖这个乾陵，因为说挖乾陵，你看我们现在兵马俑的这个游客在逐渐减少，我们现在缺乏一个新的热点，那么我们把乾陵挖出来，这样的话我们就开始这个旅游嘛。这是从这个考虑，当时站出来反对都是搞考古的，啊，这个实际上这个情况是这样，但是你要说有一些地方政府，他的想法可未必是这样了。所以要怪不得，主要是这现在大家呀，这个我觉得都戴了有色眼镜了。但是呢，你比如说我也听见有人说了，说考古工作者很艰苦啊，就像您说的，说他有什么利益关系，他挣不着什么钱。但是呢，有人说了，正是因为他这么艰苦，他挣不着什么钱啊，他在想借一个机会啊，借一个机会，会不会是咱知道好多这个所谓的文物大家这些年都见着了，人家给钱就给人家开证书啊，写鉴定啊，自己的大名写在上边。我觉得这些新闻的出现也是让我们公众怀疑的这种。